jungle. Audio Jungle. 特朗普四月十三日晚就叙利亚化学武器袭击事件宣布，美国已联合英国和法国对叙利亚军事设施实施精准打击。对于该袭击的结果如何，美俄各执一词，相互指责。美国媒体2018年4月15日报道，据美国军方表示，13日晚间对叙利亚的攻击总计发射105枚导弹，全部成功命中目标。此外，美国总统特朗普也在社交网络推特上发文赞美军完美完成任务。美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怀特说，美国与英法盟友精心规划了这次空袭，采取了各种措施确保空袭准确击中攻击目标。而俄罗斯此前称，叙利亚成功的拦截了大多数导弹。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，俄罗斯武装力量总参总局局长鲁茨科伊在新闻发布会上说，叙防空系统拦截了71枚巡航导弹，美英法导弹所打击的叙利亚机场并未受损。鲁茨科伊称，打击目标包括叙空军航空基地。客观观察的数据如下，4枚导弹袭击杜瓦利机场全部被击落，12枚打杜梅尔机场全被击落，布雷机场18枚全被击落，沙伊拉特机场12枚全被击落，机场均未受损。他补充称，摄像未使用的梅泽机场的9枚导弹中的5枚被击落，此外摄像霍姆斯机场的16枚导弹中的13枚被击落，同时未观察到严重损坏。美国军方官员反驳了俄罗斯的说法，称叙利亚的防空系统极为无效，称敌方并未在反击中启用俄罗斯防空系统。